天还没亮，云林讲堂已经飘出浓浓腊八粥香气。因为住持慧德法师和义工们起了个大早，忙得不可开交。在斗南火车站前摆摊，为早起搭车民众送上一碗腊八粥当早餐。一连九天下来，云林讲堂和九个佛光会一共端出了4万份腊八粥广传法喜，包括云林县府、北港镇公所、仑北乡公所以及消防局等单位，都吃到了法宝节限定美味。就连香火鼎盛北港朝天宫都能看到佛光人送腊八粥身影，透过一碗碗食材融合好滋味，持续发扬星云大师宗教融合理念。联络卫视台北云林综合报道。